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。相信很多老玩家都有一些同样的烦恼，就是背包里的道具乱乱的，时不时就背包已满，搞得新道具都收集不了，然后要去背包里一样样的使用那些没用的道具。对于这个问题，官方今天终于给出了解决办法，而这个办法就是优化背包。那么下面来看看新版本的背包会做什么样的优化吧。首先就是体验卡，将之前一天、三天或者七天等等的英雄皮肤体验卡统一归类，如视频中所示，比如你有很多大乔体验卡，统一之后会显示一共有多少天可以体验。很多玩就担心可以看到多少天使用，那是不是意味着会一口气用掉自己所有的体验卡呢？答案是否定的，因为优化后，背包里的体验卡是可以选择天数使用，不用的话体验卡是不会消失的。视频中显示的就是使用云中君体验卡20天的效果图，当然也可以自己只选择一天，这样就可以在自己想要某个英雄或者皮肤的时候使用了，是不是感觉更人性化呢？对于一些已经拥有的皮肤和英雄体验卡，新版本给出了一个批量兑换的选项，这样就不需要一个个点儿。当然有一些体验卡是很多小伙伴已有的英雄或者皮肤，当他们很多喜欢收藏这些体验卡，于是官方还给了一个每类体验卡保留一天的选项，这样一些稀有体验卡就能保存起来了。同样一些游戏道具也是可以批量兑换批量使用的，也能保留一下节日专属的道具。那么小伙伴，对于新版本的背包优化效果，你们怎么看呢？